台中市长林佳龙在国美馆签置产，林全家在台中租屋十多年，新局因为财产申报而曝光地段房价掀起讨论。中原大学景观系助理教授连振佑说，如果市长买在旧市区或社会住宅旁，就能彰显不同的价值观。林佳龙的新家位于国美馆前社区，该社区实价登录每平63万元，建物坪数约112坪，位于中高楼层。他强调，购物置产是太太的决定，长期住在西区习惯了，生活机能也很好，感谢大家祝福。连胜又说，林佳龙市长买房子，这是他们家庭的重要时刻，买什么房子，买在哪里都应该尊重，不过市长的行为会被公众讨论，对房子的选择会彰显某些价值观。他强调，如果市长在台中中区置产，有提振旧市区的效果，如果市长买间旧房子整修，也能带动对老房子的修复，再利用与重视。台中规划新建上万户社会住宅，连胜又说，如果市长在社会住宅基地旁置产，若规划有混居的社会住宅，可以直接住在里面，就更有示范作用。不少建筑都记学者则说，政治人物买的房子属于门禁型社区 gate community， 出于维安、隐私等需求，并不让人意外。现代人买房子也都属此类型，只是等级有差别。也有学者认为，市长置产牵涉到家人，包含隐私与个别考量，要赋予公共性有难度。台中市长林佳龙在国美馆牵置产，有学者建议，各界应尊重市长的决定，但如选在旧市区社会住宅旁，可彰显不同的价值观。记者洪静红摄影分享。